烧死没干，早就没我来了，好像啃个体力活儿，还有些体力活儿啃几下，我告别南半球，奔向北海道，又化作那昼夜的飞鸟，将你拥抱。等不到天空和海浪相互依靠，我会目送你随日落向誓言礁。居然还有人在问熊猫有没有尾巴，早就再给你们看看，我有，还是白色的，最多点点上一点黑。饭点前，树有多高就爬多高，谁也别想叫我们下来。饭点时，我们很乖，没有调皮哦。我们必须要在开门的那一刻就让奶爸看见我们。妈，快看到去，我给你表演一个爬树。我可以爬到那个顶顶上去，我凶得很。哎哎，妈，